都是我挖的。好，开脸，走。这里不用你，我自己来就可以了。没事，你忙你的，我忙我的。哎。 拜拜，拜拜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拜拜。哎，把这带回去，给阿姨尝尝。 你怎么让厨子给我煮了？我爱吃凉拌的。哎，这可不是我煮的啊，这是我们袁总亲自下厨煮的。我在这干1年多了，袁总第一次下厨，这份情你可不能不收啊！这个臭老爷们做的东西能吃吗？ 太好吃了，这个糯米藕，哎，比你阿姨做的还好吃呢。你尝尝。有那么夸张吗？哇！是吧？儿子，哪儿买的啊？就路边一家店。明天再买点啊。那个，明天中秋节，人家还得回家过节。对，我把这事儿给忘了，那过完节再买点啊。哎呀，太好吃了这个。把热饮喝了再走啊！哎，妈，今儿怎么你做饭啊？阿姨出去了。哦。哎，记得糯米藕买回来还有那家店的。哦。老板，来份糯米藕。好的。 多少钱？20。正好，谢谢啊。早就等着这一口了。你糊弄我是吧？那家店只有周末才开门。那就周末再买回来嘛。走走。有个吃货妈真伤了心。哎呀，咋开这个口呢？
输了呢？快！快点儿！快点这边！住！快点儿！快点这边！谁啊？叫你在这儿干嘛呢？哦，没啥事儿。灵活性才是步行护卫技巧的关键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课就上到这儿，下课。小耀，怎么还不走啊？哎，我马上就走，走了。明天见啊！小耀，你在这儿干嘛我等呢？下就走，怎么还不回去啊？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还没走啊？马上就走，拜拜。明天见啊！拜拜。还没走啊？回去注意安全啊！拜拜。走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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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没走啊？马上就走了，拜拜拜拜。